就是看这个吸带跟扫把似的，但是吃吸的能力狠的不行啊。然后有的人嫌这个容易散的，现在我们换了其他的那种编织啊，特别密的编织。如果你们就是用了说容易散的，哎，我给你们看一下啊，今天这个是不散的，现在新款的这个线还是很细啊，线还是很细，你无论怎么搞啊，无论怎么搞，它都不会散出来啊，特别结实。像这种的，是重新的编织的这个方式，这个是新的编织方式，它不容易散。